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今天呢，小黑又带着小伙伴们来到咱们的水库。最近几天呢，一直在下雨，而且这个雨呢还都不小，基本上都是大雨中雨的样子哈。给小伙伴们看一下这个水库现在的水位。那上一次呢，咱们就在这个位置撒的网，结果呢，现在都已经被淹了。现在的水位马上就要上到这个草的位置了哈。这才2-3天的功夫就成了这个样子。所以说是可以看到最近几天的这个雨水量是非常大的哈，马上感觉再使劲儿就能越过那个堤坝了。那这个水库呢是村里面的水库哈，不是个人养殖的这种池塘，所以里面的鱼呢基本上都是一些野生的哈。而且这个水库目前的作用呢，仅仅就是村民们抽水浇地使用的，因为等着明年开春的时间呢，如果天气非常干的话呢，村民们都会来这边抽水。去年的时间呢，这个水库基本上已经被抽干了哈，就是一滴水都没有的状态了。今年呢，这是由于又连续不断的下了几个月的雨，所以说是这个水库呢，现在感觉好像又满了哈。现在呢，小黑就要把笼子甩进去了。好，我们明天的时间看一看能够收获到多少小鱼儿。好，准备好了。就这样尴尬地又甩了4-5次。算了，不管了，就这样吧。咱们的小笼子呢，现在已经下好了哈，小黑已经走过来了，因为这个雨水太大了，现在有点中雨转大雨的感觉了哈。那咱们也不在这儿逗留太长的时间啊，收拾回家。明天的时间呢，等着雨小的时间，咱们再过来收一收笼子，看看能有什么收获。现在呢，已经是第2天了，嘿嘿，咪咪，你在这睡觉睡得怎么样啊？今天上午下了一上午的雨，这会儿呢天气也是阴天哈，不过没有下雨。咱们趁着这会儿呢，去把咱们的笼子给拿回来，看看咱们能有多少收获，是不是啊，咪咪？想必一定是收获满满呢。哎呀，小团子同学，你也在这儿呢。嘿嘿嘿，来让一让吧，我要开着小3轮去收获咱们的小鱼儿了啊！在家等着我哈，我回来给你多弄点小鱼儿。来，你让一让吧，别在这睡觉了，快去上，来上去吧。咱们呢现在已经到了这个水库了哈，看这个水位又涨了一点，我天，多么大的水库！小黑呢带来了我们的小盆儿，哎呀，去看一看我们的笼子。希望能多抓一点给小猫咪哈。在哪里的来着？应该是在这儿吧？在这儿还是在前面？这儿好像不对，在这儿，在这边，对，就拴在这个小树上面了啊。对面这边还有人在钓鱼。刚才我找了一下，这怎么我的那个线儿不见了？我好一顿找没找到我那个线儿呢，天哪，感觉不见了，被偷走了。完了，我刚才找了好一会儿也没找到。哎呀，亏得我还带了个盆儿，这也没用了。哎，我那个笼子都没有多少钱，很便宜的。这好歹他把鱼拿走，把笼子给我放在那儿，为什么连笼子也拿走了？哎，这回家该怎么样向猫咪交代呀？天哪，小团子儿，哎呀。咱们的笼子没有了，鱼也没有了，天哪，被人连窝端了。开始还说好的空军1号，这次不单是空军的问题了，咱们笼子都已经没有了。哎呀，口罩啥也没有啊！天哪，还想弄点小鱼给你补一补呢，这也没弄得到。拉倒吧，我今天喝出去了，给你搞个鸡蛋吃好不好？给你搞个鸡蛋，给你补一补。这个雄鸡啊，真的是感觉要活不起了的样子。我跟你讲，也就你能生出来这样的蛋。我的天，小伙伴们能看到这个鸡蛋有多大吗？这还有一个鸟的蛋大吗？感觉和个鸟蛋差不多。天哪，竟然是个鸡蛋，然后它还生了俩。
成双成对，我的天，这2个蛋感觉还没有刺头嘎下去那2个蛋大，我的天，说好给小猫咪补一补的，就这怎么补？小赵过来，给你找2个鸡蛋，快，小赵这儿呢，你看看，来团子，看这2个鸡蛋可不可以？那我用这俩鸡蛋给你补一补，可不可以？天哪，也真的是醉了。那咱们呢，接下来把这2个鸡蛋打开看一看里面是什么样子，也难为我们家鸡下出来2个这么完美的蛋，真的跟刺头割掉的2个蛋大小非常相像。来，打开看一看，我们先打开这个看一看。天哪！来，再把这个给你们打开，我的天，这个这么经典的一个小蛋。去吧，补去吧。别说我没给你们吃的哈，没犒劳你们。虽然咱们没抓到鱼，但是奖励2个鸡蛋给你们吃，也算对得起你们了。这2个鸡蛋现在的状态呢，就和2个果冻的状态差不多。看看我们的小奶盖，吃一吃就要用爪子叨2下，吃一吃就要用爪子叨2下，像不像果冻？天哪，喜之郎布丁果冻，喜之郎大钱。小果冻味道可以吗？小奶盖同学喝的这么津津有味。他一直想用爪子来叨2下。哎呀，这2个蛋给你们好好补一补。